阿维·路易斯夺得加拿大联邦新民主党 NDP 的新党魁大位，其出身政治世家，曾经就职于城市电视 CDTV、加拿大广播公司 CBC 新闻部、半岛电视台英语频道，获得 UBC 大学副教授职称，各类网络节目主持以及拍摄纪录片等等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6年3月29号周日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。目前联邦新民主党在加拿大国会中只有6个席位，少于12个席位的最低门槛，因此失去了正式政党的资格。主要原因是多年来附庸于自由党而失去了自我。阿维·路易斯还没有自己的议员席位，他和该党要获得加拿大选民的重新信任，将会是一条非常艰辛的道路。温哥华都会区新西敏市警察局提醒公众小心烟囱诈骗，即所谓提供烟囱清洁和密封服务，犯罪嫌疑人提出高额服务费用，通常要求受害者先支付一笔现金定金。据央视网报道，大型串列加速器是核科学研究和核技术应用的国之重器，涉及加速器物理、高电压、高气压绝缘、真空、信号控制等多个复杂系统，技术集成度高，研制难度大。中国首台商用26兆伏串列加速器日前正式完成生产下线，标志着国产化高端科研装备取得阶段性进展。小伙伴们准备好迎接温哥华的酷暑了吗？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为您量身定制全楼通风和空调解决方案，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，预约一个新风舒适和清凉的夏天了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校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